我把摄像头调一下。我到这儿来不是来交朋友的。兜拉扯，兜兜，挡不住我。A，在 A 点沿放钩，拉扯。哟，吃药。哎。扣一下，我自己做主，想怎样就怎样。A 一下，扣一下，走。不讲道理呀，这英雄！哇，我拉扯这么多，不抵他一个一技能加个平 A， 我操你哥！别跟他打了，兄弟，我求你了，别动了。你打不过他，他有小兵。哎呦！妈呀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还怎么办呢，大哥？从今往后啊，谁都别跟我指手画脚。还让不让人玩了？可不容易啊，这玩意儿啊，杀的太费劲了。天消玉殒，一整天都不会腻。哎，我发现阿卡丽这英雄好费劲啊，玩的。你每次扣完以后，你得往后跑。你不往后跑，你没有被动。而且这查克拉不太够用啊。就即使有蓝 buff 也不太够用，没人受不了。人身上有300多个血块，护不住。九折水平啊！啊，小老弟，九折水平。目标出现，已清除。老办法是行不通的，打女人是吧？小意思，得按我整他一个护臂，迅猛而且夺命。这怎么会有一道花呢？哎呀，今天晚上我得玩玩阿卡丽，可是我根本我就不会玩的英雄，我这英雄可太难玩了。不过没有别的玩啊 ，KDA 只有他能玩。不行，我玩寡妇，哎，寡妇我也不会玩。克制不是我的强项。你觉得自己还有劲？哎呦！来陪我玩玩。嗯？麻烦事。啊哈 ！Nice。
他们别想阻止我。当然，他们可以想想。啊啊啊啊啊！影流蜘蛛！啊！我死不了！哈哈哈哈！哈哈！就这水平啊！哎呀！我还不走，我等他回家，我把线推过去。这波没死，我们已经有点无敌了。啊，你最好是真的可怕，已经是有点无敌了。哎呀，玩阿卡丽真的得经常玩，我跟你们说，这英雄每次的被动你拉扯的到位，这是很重要的。规矩是阻碍，谁定的规矩，谁去守吧。我爱我的手足，我的敌人爱不起来。这英雄负 E 负 W， 好的，我搞得定。姐是个屁，姐有什么用？均衡教派无法控制，W 放了吧。我专做他们不愿做的事。那劫呢？我的杀戮不重要，我来。重要的是背后的原因。兜，好勾。哎 ，nice。回家，无敌了吧？这是真是无敌了！哎呀，给我一把好刀，再给我一个目标就行了。哎，你们说这阿卡丽要是想追人的话，他的大招不是他的大招，他的。Q 完人以后，他到底是往后拉还是往前拉呢？每个人都有弱点，他们的弱点就是我的目标。斜着拉。我到这儿来不是来交朋友的。只有一个规矩，敌人不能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不打了，兄弟，我就打不着一对点嘛。不知道怎么加点的最好方法就是打不着一对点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你真该逃命的。这安妮儿的又死了呢。我自己做的，想怎么
禁符能把我的E技能给我打断。哟，从今往后谁都别跟我指手画脚。呀，玩的实在是太垃圾了，本来这波秀杀的，哎呀我操，真的。哎呀，这玩的啥呀，这是。太难玩了这英雄。怎么会有如此之难玩的英雄？这晚上不得让人打死，我的天哪。狐狸，玩个狐狸吧不行。有没有人会玩阿卡丽变玩的英雄？我是真玩不了。一看熟练度就不高，兄弟，你见过我玩过阿卡丽吗？我就压根儿就没玩过这英雄，这不是熟不熟练的问题，这是压根儿就不会玩。这英雄压根儿就没法玩。那不是 KDA 出皮肤了吗？这我身为我们这个电竞圈的女团经纪人，那我肯定得搞一搞，对不对？整一整。我一个人干活，这对大家都好。我没吃整几层塔皮呀，这。老办法是行不通的。吸我，我说实话，你俩还真就打不过我。攒一点查克拉，把血吃了。等一下大虫子。我有一大把的麻烦事。算了，真是拉倒。不就是个劫吗？哎呀，这个没放到。也不能搁这装什么东西，你说这有什么好装的呢？我爱我的手艺，我的敌人爱不起来。车肯定不能丢啊，回家了。紧着劲儿送啊，这我都13级了，对面万豪9级，嗯，这万豪，你这万豪啊，我的天哪，兄弟，大万豪，紧着劲儿送啊。如果他们够聪明，就已经下不来了。给个红，兄弟，你妈卖批！我杀11个人，配不上这一个红呗？别管是不是？这红 buff 我配不上吗？
把好刀，再给我一个目标就行了。我觉得这些能量型英雄其实挺难玩的，真的，他们的能量吧都不太够用。你像这阿卡丽 Q 技能1.35秒冷却，但是你的能量却只能够你放俩。暗影之泉是我的母亲，我做事和她不同。你放屁！暗影之泉就是你。我到这儿来不是来交朋友的。叮。哎，这波我觉得我能三杀，好难玩哦，真的好难玩哦。W 可以回能量，我知道，别刷了，刷他妈一天了都，大哥。我还能不知道吗？这能还能不知道啊？能不能来点除了这种常识以外的技巧？魔法是不错，带刀子更好用。人身上有300多个穴位，护不住。一技能要30点，你算不上什么挑战。蹬过去了，其实我跟你们说，我真不是不练这种阿卡丽这种英雄，哎呀，我确实是有点玩不好，你知道吗？这英雄我是真玩不好，并不是我不练，我练我也玩不好，他这不太适合我的英雄。阿卡丽操作太难了，太难了，我放弃了，好吧。今天晚上我们玩把猴，不是猴啊，我们玩把狐狸，行不行？这老菜了，这阿卡丽，这阿卡丽也就一个黄金手吧，我感觉也就最多就黄金的手了。得按我的方式训练。偶尔的时候啊，就是那个我们偶尔可以变成一个钻石的，就刚才杀卢仙的那一波可以变成钻石的。
还有用不完的时间。算了，我先把这塔台推了吧。如果想打龙，这个塔推了也是必要的。先把塔推了。可以。这么多的敌人，这么多的刀子。Rampage。猴哥这么老还玩这种英雄，这是不服老啊！这不是不服老，他就是不适合你，知道吧？我并不是不娶安妮拉 baby， 而是他跟我不适合，知道吧？凡事这都有一个适合不适合。我并不是不想创建阿里巴巴，而是创建这个东西它不适合我。我可以创建，我就在这儿，但我整个人啊，我就是不得劲儿，就是。这英雄查克拉太不够用了。哎，真的，这查克拉根本就不够用啊！这打个上单阿卡丽了，那个查克拉都没法整，这刷个野都那么费劲，刷个石头人能刷我一年，这还怎么担待着？如果你看起来很可怕，你最好是真的可怕。我还得是那武器大师啊。我的手艺，我的敌人爱不起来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他就是想让你这个阿卡丽不能一直放技能，因为你的 Q 吸的时间太短了，他故意把你的 Q 吸的时间搞得这么短，他并不是为了让你吸的短，而是为了这个给你一个假象，你的 Q 技能啊虽然非常短，但是你必须得有查克拉才能用，所以你的 CD 现在一个 Q 应该大概在六七秒左右。有没有蓝？给我一把好刀，再给我一个目标就行了。完美的执行，规矩是可靠。这没法上啊。谁去守门？哎！我怎么死的呀？妈耶！快点结束吧，这把太折磨我了，别折磨我了，我得赶紧结束了。这板猴确实是挺烦人的。我的并不是浪。十六级，让十三级的给杀了。十六级让个十三级的给杀了，我这是说出去都他妈丢人。我到这儿来不是来交朋友的。
随缘补车，还可以啊。一秒回十点能量，如果我要一百点能量，那确实不太够用。呀，来来来来来，小龙，走一走。杀戮不重要。快快快！我要把这卢仙给杀了。这波用大龙换小龙可以接受啊。我自己做，想怎么。不能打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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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能打了。哎呦，给我收，就剩俩了，兄弟们，给我收。你俩能不能打一个人？可以。换啥呢？换巫妖啊？换鬼叔吧。哎呀，应该出鬼叔的，你知道吗？出错了都。还出鬼叔吗？这波操作可以，可以个屁吧！我自己都看不上我的操作。我说实话，我正常，我这装备啊，我是杀人于无形。我这装备杀这老仙人，我十六级，你看看整场有没有个十六级的人？没有。在我十三级的时候，他们九级；在我十六级的时候，他们十四级了。你说这是因为什么？这是因为菜。我自己都看不下去我这操作。稀巴烂打的，谁乐意玩阿卡丽谁玩，我可不玩了。真的，谁乐意玩谁玩吧，玩不了这玩意儿。从今往后，谁都别跟我指手画脚。哎呦，这里的人是真多。这里的人是太多，这里的人太有了。这不打龙去了，打没打？嗯，打没打？快点去啊，没了。他怎么死的？我一个人干活，这对大家都好。刚才有多少个人不知道对面在打大龙的，给我扣个一。老办法是行不通的。我有一大把的麻烦事，还有用不完的时间。你看，其实还是有很多人不知道的，这说明还是意识不太行，你知道吗？
你。来，这是要月塔我这一看。来来来来来，这不全死了吗？我要弄得下来。找到这大虫子。真诱啊，我操。真诱啊。这是真诱啊，这。一次出手。把龙打了吧。干脆。机器人有钩吧？应该有钩吗？他们家怎么还有龙霸火？咦，艾德米大破扣！我爱我的手。我十八了。这要是个猴，我这边上去，他们全要死，他们全要死。这怎么死的呀？哎，这不应该死了呀。能不能烫死一个人？比如说姐。哎呀，这我要是个猴，他们就全得死。鬼叔，我这是不神装了？我有必要出个帽子没？面具没啥用，可以换了。好，一会儿我把面具换了。好吧。我看人打比赛都出面具。别退缩。下路收波兵，这时候该中团一波，然后把这个卢仙给杀了。耶，别管这么多，一场恩怨清算。没杀漏啊。呀，这都能勾到我！抹得了呀，对面这卢仙有点猛啊。耶，对面没有兵线，还行啊、哦，还没有抹得，还可以接受。我们还有下一波呢，还能有下波，我是没想到的。没关系，下波再等吧。你这也打不过他呀。好，卢仙死了。卢仙不死吗？卢仙。
卢仙可挺装逼呀、啊！我这一看呢，这卢仙呢。我做事和他不同。关键你们打团的时候能不能等等人儿去？你着什么急呢？机器人挺烦人呢。哼，你有血光之灾。谁有血光之灾？我的查克拉不太够用啊，寒冰差两件装备神装。给我一把好，我必须得把他们家卢仙给杀了，必须得把他杀了。我只要能把他杀了，我们家就能赢，因为我们家蓝枪装备不错，你知道吧？快点过来呀，这法外狂徒啊！走吧，你说你去跟他带去有啥用呢？他一个废人，人身上有300多个穴位，护不住。哎，我没有放大吗？第一时间，哦，还行，这卢仙死了。我第一开始放大了呀，我看怎么回事？怎么大没出来呢？太菜了，确实是太菜了，玩不了这英雄。我要不是为了今天晚上啊，我要玩把阿卡丽，我都不带练这玩意儿的，太他妈菜了这！哎，太难玩了这英雄，玩的我都痛苦面具了都，太难玩了。